欢迎来到小 A 的成长频道。是什么导致你越努力越退步？今天我们继续来探讨富人思维，一起来看看超级富豪们绝对不会做的10件事儿。过去你可能以为富人做什么事儿都能成功，仅仅是因为他们手握丰厚的资本。但现在已经有大量的心理学和商业研究都表明，他们跟普通人真正的分水岭，往往在于思维模式和行为习惯上。有些习惯看似微不足道，却像无形的脚铐，让再努力的人也难以攒下巨额的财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揭开10个让努力打折扣的潜在陷阱。听完后记得花几分钟审视一下自己，看看有哪些事儿正在悄悄拖着你的后腿。第一个，绝不过度参与八卦。亿万富豪们最珍视的资产是什么？时间。他们不会将精力浪费在无谓的闲谈或者负面情绪的传播上。聊八卦这种事儿，乍一听好像能拉近你和别人的距离，但长期来看只会带来负面影响，损害你的人际关系。它不仅会消耗你的精力，还有可能会损害你的信誉，让别人对你产生不信任感，最终影响合作的机会。真正的富豪们更愿意把宝贵的时间用于拓展新技能或者追踪商业风口上。所以，当亲戚朋友，尤其是那些不太熟的人找你聊八卦的时候，不妨机智的转移话题。一定要记住，时间是你的硬通货，不要让它被一些低价的言谈所贬值。第二件事儿，不会情绪化行事，像那种一时冲动炒股、一气之下辞职、遇到挫败立刻放弃等等，这类情绪化操作很少会出现在成功人士的身上。他们倾向于在最冷静的状态下做出关键决策，以免被短暂的喜怒哀乐误导了自己的判断。特别是当你和别人意见不同的时候，情绪对立只会加剧冲突，理性沟通才是王道。面对任何事情，在做决定前都先冷静30秒，想清楚后再表态，你会发现局面更可控，也更容易做出对长期有利的选择。第三件事儿，不要光会说，而是要去做。就比如，我应该减肥，我应该攒钱，我应该早睡早起，我应该多看书，诸如此类的宣言，每天都在我们耳边重复，却很少有人真正去行动。可富豪们却深谙其理，想法再好，如果没有执行力，那也只能停留在纸面或者口头阶段。所以一旦决定好要去做什么事儿，就应该立刻制定计划，把那些我应该换成我现在就去做，并拆解成可执行的小目标，每天逼自己前进一点点，你的世界就会因此大不相同。第四，绝不自卑，也不过度跟别人比较。每个成功人士都超级自信，他们深知每个人都拥有无法轻易复制的独特优势，绝对不会因为别人的成功而自我贬低。自卑不仅会让你输在起跑线上，过分关注别人的闪光点，还容易让你产生嫉妒心理，让生活充满负能量，甚至从根本上忽略了自己的潜能。所以我们应该多问问自己，我有什么专长是别人难以复制的？这才是你在社会中的核心竞争力。当我们找到自身长板，然后努力找地方把它放大，你的内在自信就会非常稳固，市场自然也会为你的独特价值买单。第五，不高估自己的能力，随时保持一种学习心态。很多顶级企业家在功成名就后，依然在不断学习，拓展新领域，因为他们深知知识有边界，科技在进步，你不前进，那就注定会被时代淘汰。虽然我们刚刚才说完自信是好事儿，但是过度自信也一定会给你带来麻烦。生活就像一块海绵，如果它被自我满足和享乐灌满了，也就失去了吸收新东西的空间，慢慢的就跟不上市场的变化了。只有认清自己，发现短板并采取行动弥补，才能在竞争中长期保持领先。第六，不为失败找借口。有调查显示，超过70%的人在失败后都会第一时间找理由安慰自己，像什么资源不足、环境恶劣、时机不对等等外部原因。而富人思维则偏向于内省，检查一下我的信息收集是否到位，决策链条存在哪些漏洞。他们会用最短的时间直面问题，并迅速升级改进方案。
要知道，敢于承担责任才是财富真正的开始。当你停止甩锅，你的成长也就开始加速了。第七，不纠结过去，也不沉溺于失误。每个人都有很多后悔和遗憾，但过去的选择无法更改，过度纠结只会浪费当下的资源。富人们不会长久停留在要是当时我怎么样就好了那种情绪当中，不管是在事业、生活还是感情方面，他们都擅长从失败中汲取教训，然后快速翻篇，转而聚焦下一次机会。把沉溺过去的时间用来优化自我，把曾经的挫折转化为前进的动力，这才是掌握了人生的主动权。第八件事儿，不期待一夜暴富，也不急于求成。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很多人都希望有立竿见影的结果。减肥要速成，投资要暴富，学习要速成班，大家都想走捷径。然而，真正的财富积累往往需要耐心和恒心。纵观众多富豪的崛起史，几乎没有什么一蹴而就的案例。他们懂得厚积薄发的重要意义，凡事都留给自己足够的时间去摸索、沉淀，然后爆发。所以，千万不要因为短期见不到成效而放弃，把时间拉长来看，每天进步1%，积累下来也会形成质的飞跃。第九，不要纠结那些你改变不了的事儿，就像政策变动、经济环境、外界对你的评价等等，这些都是超出我们掌控范围的东西。如果天天挂在心里，就只会造成精神和情绪的内耗，把自己搞得不开心不说，事情也不容易做好。成功的大佬会把更多的精力专注在自己能改变的事儿，就比如改进自己的态度、行为，优化公司的产品和服务等等。要是遇到重大事件，他们也更倾向于问自己，在这场风暴中我能做些什么，然后把所有火力都对准能直接影响的环节，因为积极的心态才是改变困境的捷径。第十，不要吝啬你的感谢。良好的人际网络是富人们最隐形却又极具价值的资产。一句谢谢看起来好像是很小的事情，但却是你身体发出的一种信号，每时每刻都在彰显你的修养，能拉近你和周围人的关系，构建起长期信任。其实，在这些事情背后，都藏着一套非常理性的思考逻辑。用感恩的方式协调人际关系，用学习抗衡自负，用理性压制冲动，用行动替代空想。如果你也想让努力不再白费，那就可以先从避开这些陷阱开始。当你学会理性思考，养成富人思维，你就已经站上了离财富更近的位置。那今天的碎碎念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什么感想，或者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我们下期再见。